大家好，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吃鱼究竟有什么样的好处？美国最新的研究发现，吃鱼对我们的心血管有这样的影响，很多人都还不知道。下面就来跟大家讲一讲揭秘吃鱼肉的5大作用。但是有4种鱼千万不能吃，危害非常的大。很多以为自己吃鱼是在补充营养，但是却不知道对我们的身体产生非常大的危害，而且还全然不知吃鱼对我们的身体有5大好处。1. 适量吃鱼对我们的心血管有一定的保护作用。鱼肉肉质比较鲜嫩，富优质蛋白，还有铁和黄素、钙、磷等等这些营养物质。在2021年的一项发表在美国医学会杂志内科学，这个研究显示，经常食用油性鱼类，脂肪含量比较高的鱼类，又称为深海鱼类，比如说鳗鱼、金枪鱼、阿丁鱼等等，这些都是深海鱼。这些鱼与我们心血管疾病的患者之间的关系是什么？经常吃这些鱼，发生重大心血管事件的风险会比较低，包括心梗、中风、心衰这些疾病相关的死亡风险降低都是相关的。在有心血管疾病史的受试者当中，相比于没有吃这些油性鱼类的人群相比，每周至少吃175克油性鱼类的这一部分人群，与发生重大心血管疾病发生风险降低16%，死亡风险降低18%。所以从这一个研究，我们就可以看出，适当的食用深海鱼类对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有一定的作用。2. 适当的吃鱼能够健脑益智。鱼肉中含有丰富的 DHA， 俗称脑黄金，能够防止我们脑细胞的退化，延缓大脑的衰老，为提高记忆力、思考能力等都有重要的作用。女性在怀孕期间适量的吃鱼，能够促进胎儿大脑和神经系统的发育。有研究显示，老年人每周至少吃1次鱼，可降低痴呆以及认知功能障碍的发病风险。那么每周吃鱼不少于2次的孩子，在智商测试当中得分会比少吃鱼或者不吃鱼的孩子平均高出4.8分。3. 对保护视力有一些作用。经常吃反脂肪酸的这些鱼，能够降低因为衰老导致的眼睛黄斑变性的风险。4. 适当吃鱼对预防肠癌有一定的作用。美国国家医疗体系报道了一项发表在临床胃肠病学和肝病学杂志上的一个大型研究。研究表明，比起那些不吃鱼或很少吃鱼的部分人群，相比较每周吃357克或者以上这些人群，直肠癌患病率降低12%。5. 适当的吃鱼对降低关节发病率也有一定的作用。瑞典卡罗林斯凯医学院针对3.2万名妇女进行研究，研究显示每周吃1条多脂鱼，这些类型的鱼类可以使类风湿性关节炎的患病风险降低52%。鱼我们也要适当的吃，世界上已经有12个国家单独对这些鱼进行推荐的量平均大概就是每周摄入少于300克。相信大家已经知道鱼对我们身体的5大好处。下面再跟大家强调，有4种鱼吃了对身体无益，甚至还可能增加患癌症的风险，大家一定要认真听，千万要少吃或者最好不吃。1. 咸鱼。天气冷的时候，很多人都喜欢吃腌制的咸鱼、腊鱼、腊肉等等。这些咸鱼虽然非常香，但是已经被明确为一类致癌物质。咸鱼为什么会致癌？这个与它的制作工艺有关系。很多时候，我们为了延长鱼肉的储存，
需要经过高浓度的盐进行腌制，在这个过程当中就会产生大量的亚硝酸盐。亚硝酸盐进入到胃肠道之后，它会转化为强致癌物亚硝胺，经常使用就会增加食管癌、胃癌等等这些癌症风险，所以平时要尽量少吃或者不吃。2. 熏鱼。熏鱼很多时候是先炸，炸了之后再卤，然后再经过烟熏制作的鱼。这种鱼经过一系列的过程，经过高温烹饪会非常产生一种物质，这种物质致癌也是非常强的。熏鱼火候时间不同，苯并芘也就不同。苯并芘致癌物质需要一定的剂量，通过膳食纤维对人体产生影响不算太大，但是还是建议大家要少吃。3. 生鱼片。生鱼片很多时候是海水里面的鱼，淡水鱼也很多，这种情况下吃生鱼片就非常容易出现肝系统病，很有可能出现肝硬化、肝硬化腹水等等这些一系列疾病，诱发胆囊炎、胆管炎等等这些疾病的发生，甚至会诱发肝癌。淡水鱼寄生虫非常的多，寄生虫至少要在60度高温下持续加热1分钟才能够杀灭，所以很多时候大家吃生鱼片用这些蘸料去杀菌是杀不死的，所以不建议大家使用生鱼片。4. 野生鱼。野生鱼生长的环境非常不确定，很多时候是一些污染的水质当中生长，比如人类有毒的这些化合物就非常多，比如说砷、汞等等，这些都是跟我们的黑色素瘤是相关的一些污染物质。这种野生鱼我们最好不要去吃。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视频看到这里了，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我是多多，我们下个视频见啦。